有户人家在10月16日前往新竹飞凤园，一家人原本计划开心出游，却被人发现沉尸山林。是南桃地球大地球。对了，我跟妈妈觉得最近我好像很久没有出去玩了，那这礼拜假日要不要一起出去玩？那你们想要去哪里呢？有啊，我想去垦丁，我们很久没有去垦丁了。啊，可是人家比较想要去山上玩呢。好像山上比较好哎。可是我想去海边啊。哎，你是姐姐，你就让妹妹嘛。哦，好啦。耶，爸爸妈妈对我最好了。来。哎，你不是要考试吗？赶快去念书啊。哦。每次考试都不念书。好啦哦。说好要去做啊。好啦，好烦哎，我知道了。妹，不要像姐姐一样，都只爱花爸妈的钱，都不爱念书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哎，你是要念书，怎么下来了？我只是想喝水。这还不就是只是一个丑娃娃？真讨人厌呢。怎么样？没错呢，快一点。哦。到喽，下车吧。耶，到了。我们要走喽。哦，收一下东西。再见。妹妹怎么没有下来？姐姐，去叫妹妹啊。你要去哪里？我一直都在这啊。从前有爸爸妈妈还有妹妹一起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如果真的是这样就好了。妹妹要吃晚餐喽。哦。有户人家在10月16日前往新竹飞凤园，一家人原本计划开心出游，却被人发现沉尸山林。在车内发现父母时已无生命迹象，两姐妹至今仍下落不明，警方现已介入调查。
妈觉得我们很久没有出去玩了，想说这礼拜周末要不要一起出去玩？那你们想去哪里玩呢？我想去垦丁，很久没有去海边了。可是人家比较想去山上玩呢。我也觉得山上比较好。可是我就想去海边啊。哎，你是姐姐，你应该让妹妹啊。好啦。耶，爸爸妈妈对我最好了。乖。哎，不是要考试吗？不去念书，每次考试都不念书。好啦。说好要去做啊，每次都只会好，又不去做。哦，你很烦呢。没事，小事闹闹脾气而已。还顺利吗？你要走了。你为什么不留下来陪我玩？